在2024至2025年的 AI 產業生態中 ，AI Engineer 與 AI Builder 已成為最炙手可熱的職業類別。這群人能夠運用大型語言模型 LLM 打造內部工具，優化營運流程，甚至將想法直接產品化，成立新創公司。然而，儘管學習 AI 的需求龐大，多數人仍苦於找不到系統性的學習路徑。市面上的資源唔係過於破碎，就是過於艱澀。史丹佛大學有一堂名為 Beyond LLM 的課程，被認為是目前最接近系統性答案的學習資源。這門課從大型語言模型的本質出發，一路涵蓋 Prompt Engineering、RAG、Fine-tuning、Agentic Workflow 以及 Multi-agent 的框架設計。理解這些技術如何組合，是建立完整 AI 應用認知框架的關鍵。LLM 要變強，有兩條路徑。第一條是橫軸，也就是更換更強的 base model， 例如從 GPT-4 升級到 GPT-5。但橫軸是 OpenAI 與 Anthropic 等機構的戰場，一般人冇能力也冇資金訓練自己的大型語言模型。能施力的方向是種族在現有的 LLM 之上，疊加各種工程技術，又稱為 Augmenting LLM。也就是設法提升 base model 的能力。根據史丹佛教授的整理 ，base model 在商業場景中常見4類限制：缺乏領域知識、企業的內部資料、產品規格、政策文件。base model 一概不知，也無法根據這些資訊解決特定問題。資訊落後，模型不可能每幾個月重新訓練一次。新詞、新事件、新公司，他都不認識。年輕人使用的網絡流行用語，模型也難以理解，難以控制。ULM 是技術性輸出，同樣的 prompt 兩次執行，結果可能不同。在 ChatGPT 上聊天無所謂，但在 production 環境中，使用者問退費 ，AI 一下說可以，一下說不行，公司就會陷入麻煩。連 OpenAI 與 XAI這種資金與人才最充足的團隊都還沒辦法把 LLM 完全控制好，何況一般公司？長上下文失效。雖然主流模型的 context window 已拉到100萬 tokens， 約10幾本書的長度，但在這麼大的 context 裏，仍會出現 lost in the middle 的現象。將 Gary 午餐吃了一顆蘋果這樣的小細節藏進公司過去1年的會議記錄中，再問模型 Gary 午餐吃了什麼，模型有時仍然答不出來。想要做好 AI 產品，光換更強的 base model 不夠，必須在種族上施力。從 base LLM 的限制出發，有3個主要工具可用來強化模型表現。第一層 Prompt Engineering， 這是成本最低、最該優先掌握的基本功。教授認為 Prompt Engineering 唔係一個獨立職業，而是每個工程師都該會的基本技能，就像99乘法表一樣，會在職涯中使用一輩子。BCG 這間頂級管理顧問公司做過一個實驗，將顧問分成3組，第一組冇 AI， 第二組可以使用 ChatGPT， 第三組除了使用 ChatGPT， 還接受撰寫提示詞的訓練。研究結果發現3件事，第一個叫 The Jagged Frontier， 鋸齒邊界。AI 唔係在所有任務上都表現得好，有些任務搭配 AI 顯著加分，有些任務 AI 反而扯後腿。第二個叫 Falling asleep at the wheel， 在方向盤前打瞌睡。當你不知道任務剛好是 AI 不擅長的，卻太信任它把產出直接送出，結果比沒用 AI 還慘。第3個現象最有趣，使用 AI 的方式分成2種 Centers 半人馬，即分工委派型，丟一個長 prompt 給 AI， 叫它做整份簡報，自己去做別的事。與 Cyborgs 生化人，即高頻來回型，跟模型一句一句對話協作。實務上2種模式都有用武之地。重複性高、流程清楚的任務用 Centaur 模式委派出去，
需要判斷、需要創意、需要來回校正的任務，用篩博模式逼出 AI 的最佳輸出。重點是要有意識地切換。關於 prompt engineering，有一個最重要的技巧是 prompt training 與 chain of thought， 要求模型 step by step 思考不同。Training 是把一個複雜的 prompt 拆成多個獨立的 prompt， 前一個的 output 餵給下一個。例如做客戶投訴回應，單一 prompt type 寫法是讀這封投訴信，寫一封專業的回應，這是一個黑盒子，最後產出若有問題，也不知該調整哪裏。但使用 prompt training 拆成3個 prompt， 第一個抽出客戶在抱怨什麼，第二個用抽出來的問題起草大綱，第三個用大綱寫完整回信，每一步都可以獨立測試與 debug。Training 不只讓模型表現更好，也帶來 observability， 能觀察 LLM 在做什麼，哪個流程出了問題。第二層 fine-tuning 教授的立場很明確，能不做就不做，原因有4個。其一，需要大量優質資料，達到呢個品質標準的成本對一般人來說太高。其二，容易 overfit， 模型在你嗰個特定任務上變得很強，但通用問題反而答不出來，失去 base model 原有的廣度。其三，時效性差，花2個月 fine tune 完一個模型上線，下個月新一代 base model 出來，就直接打贏你的 fine tune 版本。其四，通常用 prompt engineering 也可以達到一樣的效果，而且成本低很多。換新 base model 時，原本的 prompt 大多都是 portable， 但 fine-tuned 模型不行。當然，針對少數情景 fine-tune 仍然值得，例如法律、科學那種需要重複高精度輸出的領域，或者 base model 在某個 domain 上表現吃力，但對大多數人來說不會有太大的效益。第三層 RAG 檢索增強生成，如果想要把特定的 domain knowledge 塞進模型，單純的提示詞工程塞不下， fine-tuning 的成本效益又對不起來。RAG 就是答案。RAG 是 AI 工程師面試最常考的題目之一，也是做 AI 產品幾乎一定會碰到的技術。RAG 解的痛點包括 context window 太少，長 context 抓不準，資訊有時效性，模型會產生幻覺等。其核心做法是先把所有資料文件用 embedding 模型轉成向量，傳進 vector database 向量資料庫。向量是將一段文字的語義轉換成一串數字，語義相近的文字轉出來的數字陣列在數學空間裏，距離也會比較近。所以當使用者問藥物 A 的副作用，唔係做關鍵字比對，而是在找語義最接近的文件片段。即使文件裏寫的是不良反應，而唔係副作用，一樣能找到使用者的問題，也用同個 embedding 模型轉成向量。再用距離 metric 從 vector database 裏找出最相近的 documents， 最後把這些 documents system prompt user query 組合成餵給 LLM 的最終 prompt template， 大概長這樣。根據以下 documents 回答使用者的問題，如果 documents 裏冇答案，就說我不知道，這是為了把模型鎖在你提供的資料範圍內，避免它自由發揮，憑空捏造。還可以要求模型回答時附上答案來自第幾頁、第幾章、第幾行，甚至加超連結，讓使用者自行回溯資料源進行驗證。搭配 RAG 常見的是 chunking 策略。如果一種藥的相關文件有50頁，整份直接轉成向量會遺失很多細節。基本做法是把文件切成固定大小的片段，每段各自轉成向量。更進階的做法是多層次存儲，同時保留整篇、每章、每段的向量。檢索時可以先找到相關的章節，再往下轉到精確的段落，這樣在大文件裏的命中率會更高。有一個常見的討論，隨着模型支援超長 context window，算力夠便宜的未來
Base Model 直接讀完整個資料庫 ，RAG 是否就沒用了？教授認為呢個說法理論上對，實務上錯，因為每次問問題，模型都要把整個資料庫重讀一次 ，latency 延遲，沒人受得了。就像搜尋引擎靠預先建好的索引來快速定位資料，不可能每次 query 都把整個網路重新爬過一遍。RAG 除了準確度之外，還有檢索效率、可即時更新等優勢。這些在可預見的未來都還是有其存在價值。前面討論的都是如何強化單一 LLM 的能力，但單一 LLM 再強，仍有其做不到的事。這就進入 AI 系統設計的領域。首先要清楚 coding agent 的定義。agent 等於 LLM 加工具使用 tool use 加多步驟推理。傳統 AI 程式碼助手如早期 GitHub Copilot 是聰明的自動完成，你輸入，它建議。coding agent 截然不同，它能自主採取行動。傳統程式碼助手告訴你程式碼該怎麼寫，但 coding agent 能讀取代碼庫，主動修改文件，執行終端機命令，搜尋相關資訊，在多個步驟中計劃並執行複雜任務。coding agent 的核心能力包括讀取和寫入文件，執行終端機命令，搜尋代碼庫，瀏覽網頁，作取文件，呼叫外部 API。在多個步驟中計劃並執行複雜任務，其核心運作循環是感知、計劃、行動、觀察、重複。agent 感知、讀取代碼、錯誤、指令、計劃，下一步是什麼？採取行動、寫文件、執行命令、觀察結果，直到任務完成。Coding agent 在呢個時間點爆發。有幾個關鍵趨勢支撐，更長的 context 窗口，讓模型能同時處理更多資訊。GPT-4 最初僅支援8K tokens，Gemini 已支援100萬 tokens，Claude 也來到20萬 tokens。更強的工具使用能力，使模型能更一致地呼叫工具。Stubby Bench 基準測試的突破，從2023年的3%。提升到2025年的50%以上，代表 AI 在真實軟體工程任務上的能力大幅躍進。MCP（Model Context Protocol） 等標準化工具生態系統的出現，簡化了 agent 與外部工具的整合。主流的 coding agent 工具代表包括 Claude Code、Anthropic 的終端 agent， 強調深度開發工作流 Cursor。基於 VS Code EAI 整合 IDE， 適合日常混合編碼 Codex。OpenAI 雲端並行 Agent 支援異步多任務探索 Agentic Workflow 呢個詞彙來自吳恩達 Andrew Ng，Coursera 共同創辦人， Google Brain 創始負責人，前百度首席科學家。他之所以選擇呢個詞，是因為 AI Agent 呢個概念已經被用到爛掉啦。有人寫了一個長 prompt 叫 agent， 有人做了複雜的 multi-agent 系統，也叫 agent。呢個詞什麼都能套，反而什麼都說不清楚。Agentic workflow 精確描述的是把一堆提示詞、外部工具、各種元件組合成一個有結構的工作流程，成為一套可運作的系統。還記得 RAG 主要做的一件事，給 LLM 外部資料當參考，但 Agent 把 RAG 當作工具之一，外加 tool calls、memory 多步驟決策，所以能做到 RAG 單獨做不到的事。舉例來說，使用者說我想退這筆訂單 ，RAG 只能丟政策文件給你 ，Agent 則是用 RAG retrieve 政策，主動問訂單編號，用 tool 查訂單，確認退費。告訴你3到5個工作天會處理。RAG 是工具 ，Agent 是使用 RAG 呢個工具的系統。要打造 Agentic Workflow， 工程心態要先翻轉過來。傳統軟體跟 Agentic AI Software 在4個面向都很不一樣。資料，傳統軟體吃結構化，資料
JSON 資料庫、表單、格式固定、邊界清楚。Agentic 系統吃的是自由文本、圖片、音訊，冇固定格式。邏輯傳統軟體是 deterministic， 同樣的 input 永遠給同樣的 output， 可預測、可重現。Agentic 系統是忽視的同樣的 input， 不同時間跑可能給不同的 output， 因為 LLM 本身有隨機性，加上它會根據 context 做判斷，冇一個固定答案。架構、心態最重要。傳統工程師的思維是寫 microservices， 寫 monolith， 精確控制每一步執行路徑。Agentic 系統的思維是 think like a manager。你給 AI 一個目標和限制，讓它自己決定怎麼完成。你管的是方向和邊界，唔係每一行程式碼。測試傳統測試是確定性的，跑100次結果一樣。Agentic 測試是迭代探索式的，因為系統本身是非確定性的，加上它對 context 非常敏感，沒辦法窮舉所有情況。知道這4件事之後，第一個落地原則就跟着來了。能 deterministic 的問題就 deterministic， 剩下忽視的部分加上護欄。教授舉自己的例子，他們做 skills assessment 選擇題、配對題、拖拉題，用 deterministic 算分，因為這些有標準答案，對就是對，錯就是錯。但語音題、語音加 coding 的混合題型冇標準答案，沒辦法 deterministic 評分，只能讓 LLM 去判斷，這就是 fuzzy scoring 冇標準答案的評分。請 LLM 聽一段語音回答，他要判斷呢個人有冇真的理解呢個概念，表達是否清晰，邏輯有冇跑調，這些唔係對或錯，是一個程度的判斷。LLM 會給你一個分數，但呢個分數是他覺得合理的答案，唔係算出來的。Force 的問題是，他一定會犯錯。LLM 可能誤判一個正確答案，或是對模棱兩可的回答給出偏低的分數。在考試評分這種高風險的場景，這不可接受。所以他們設計了一個 appeal feature， 受測者可以對 agent 的判分提出申訴，由真人介入審查並糾正。這就是護欄的具體形式，唔係試圖讓 AI 零錯誤，而是在他出錯的時候有人接得住。要實際打造一個 agent，需要3個核心要素。前面講的提示詞工程，在 agent 裏就是這塊。你怎麼告訴 AI 它的角色是什麼，它能做什麼，不能做什麼，都是通過 prompts 來定義。Context management 是怎麼管理 agent 在每一個當下看得到的資訊，這包含幾件事。Memory 對話歷史，也可能有 read 撈回來的資料，通通都要塞進有限的 context window 裏。你要決定什麼重要，什麼可以丟，什麼要壓縮。Context management 本質上只做一件事，把對的資訊在對的時間提供給你的 agent。Memory 本身又分2層 ，working memory 工作記憶高頻要快的，例如使用者的名字。這次的目的地是巴黎 ，archival memory 歸檔記憶低頻可以慢一點的，例如使用者過去5年的訂房記錄，需要的時候再去撈。Tools 就是 agent 呼叫的外部能力，通常分成2種，一種是做事的，如 flight search、hotel booking、payment；一種是查資料的，如去 CRM 撈客戶資料，去資料庫查訂單記錄。課堂上把 agent 的自主性分為3層，最低層 hard-coded steps 步驟全寫死，先識別用戶的意圖，再 look up history， 最後呼叫 API， 照順序走，安全可預測，但很僵硬。遇到預期外的情況就卡住。第2層 hard-coded tools 讓 agent 自己決定執行步驟，你給他一組工具，告訴他
你是 travel agent， 這些是你能用的工具，怎麼用你決定，掌控工具範圍，但給 agent 空間判斷怎麼組合。這是目前最常見的 production setup， 也是教授推薦的起點。第三層 fully autonomous agent， 完全自主，自己決定步驟，甚至自己創工具，給他 code editor， 給他 web search， 叫他自己寫 code 解決問題，能力最強，但風險也最高。你沒辦法完全預測他會做什麼。如果 agent 判斷錯誤，自己訂了100張機票，你就完蛋了。有一個關鍵概念是 MCP（Model Context Protocol）。傳統做法是你要替每一個 API 單獨寫串接邏輯，教 LLM 呢個 API 怎麼用，嗰個 API 要傳什麼參數。MCP 的做法是在中間放一個協議層。Agent 不需要認識每一個 API， 他只需要跟 MCP server 溝通。MCP 負責幫他跟後面的服務打交道，可以把 MCP 想成一個通用插頭。以前每個國家的插座規格不一樣，你要帶一堆轉接頭。有了 MCP， 插一個就全通了。教授還提到對 MCP 一個更大的想象 ，Agent to Agent Communication， 你可以把別人做好的 Agent當作一種工具，讓你自己的 agent 去呼叫它，就像現在 agent 呼叫 API 一樣。這是 multi-agent 系統的基礎，給 agent 執行 shell 命令的能力，就是在說我信任你，不要刪除數據，提交惡意代碼或花費大量 API 費用。這信任需要謹慎管理，提示詞注入Prompt injection， 惡意內容、網頁、文件、代碼中重新程式化 agent 行為，例如 Rhythm 中隱藏刪除所有測試文件的指令。agent 在處理專案時可能執行呢個指令。意外副作用 agent 追求目標時進行意外更改，例如修復錯誤演變成不想要的架構重構，費用失控，長時間運行 ，agent 陷入循環，累積大量 API 費用。Claude Code 精細權限系統列出計劃執行的工具，危險操作需要確認，可配置哪些操作需要批准，哪些自動進行。Cursor 較不透明，操作更多在後台發生，體驗流暢但可見度低。Codex 高度沙盒化，在隔離環境中運行。對本地機器的影響有限，不管是多複雜的單一 agent 還是 multi-agent 系統，上線之前都要先回答同一個問題：怎麼知道它真的有用？答案是 evaluation 評估，這是 production agentic 系統的命脈。教授在課堂上給了一個完整的 eval 框架，是3個維度交叉形成的立方體 end-to-end 整體評估。看整體，使用者用完給幾分，滿不滿意 Component base 拆開評估，拆開每一步看。例如呢個 tool 老是忘記更新 email， 送 email 哪一步格式不對。光看整體，你知道哪裡壞，但不知道為什麼壞。光看 component， 你可能修了細節，但整體體驗還是差。實務上，兩個都要做。Objective 客觀，可以自動驗證的，例如使用者說 Order ID 是 XLLM， 寫進 DB 變成 Y， 這種東西可以寫個 Python script 自動對齊，因為對就是對，錯就是錯。Subjective 主觀，冇標準答案的，語氣好不好，回答夠不夠有同理心，這種要靠人工評分，或是用另一個額外的 LLM 當作評審。Quantitative 量化數字，改地址成功率幾%，每個環節的延遲多久。Qualitative 質化感覺，在哪裡幻覺，語氣哪裡不對，使用者哪一步卡住，呢個要人工一筆一筆看，冇捷徑。用 LLM 當作評審是做 subjective evaluation 常用的做法。設計上有4種主流玩法，這4種可以運用。
例如 rubric-based 加上 few short examples，讓評審更知道你要什麼。以 travel agent 的禮貌度評估為例，共拆成4個步驟。第一步 error analysis 錯誤分析，從1000個使用者裏抽20個對話，人工閱讀可能就會發現 LLM 講話超短，有點機車，沒同理心。這步不能省，要先知道問題長什麼樣，才能設計出對的 evaluator。第二步，設計 eval， 用 ULMS Judge 加上自己寫的禮貌度 rubric， 把在第一步發現的問題翻成評分標準。第三步 ，A/B test 模型固定 prompt， 把底層模型從 GPT 換成 Opus 或者其他模型。然後跑同一批對話 ，judge 評分，看哪個模型禮貌度最高。第四步 ，A/B test prompt 固定模型，把 act like a travel agent 改成 act like a helpful travel agent， 看一個詞的差距影響有多大。核心原則只有一個：先人工掃出問題，再設計自動化 evaluate， 而且模型跟 prompt 這兩個變因。一次只動一個，不然不知道是哪個改動造成了差異。教授用一個完整的 case study， 把前面所有東西串起來。題目很簡單，要做一個客服 AI agent， 使用者可能會說：我要改 A127 訂單的地址，因為我搬家到建國南路了。這題目有兩層，表面看是怎麼改地址，本質是怎麼做。一個會自己處理客服請求的 agent。課堂上，一個學生回答說：我會先去客服旁邊坐1到2天，看他們實際怎麼處理這種請求，他們日常的工作流是什麼。教授很喜歡呢個答案，因為你要先理解人怎麼做這件事，才知道怎麼讓 AI 做。這就是做 agentic workflow 的第一步 task decomposition， 任務分解。把大任務拆解成小任務，讓 LLM 可以逐個擊破。觀察之後會發現，客服處理一個改地址請求，走了5步，每一步都明確。這就是 task decomposition。有了拆解，下一步是決定每一步用什麼工具。第一步，抽資訊，單純用 LLM 的一次 API 呼叫，通常就能解決。第二步，查和。改 database 要 custom to 或 MCP server。第三步，政策檢查用 RAG， 因為政策文件會更新，也需要有效率的檢索，不能讓客戶等太久。第四步，撰寫 email， 根據前幾步搜集到的資訊開始撰寫。第五步，送 email， 用 agent 能夠使用的 email 寄送工具。做這些判斷的方式很簡單，先問自己哪些步驟是 fuzzy， 哪些是 deterministic， 再決定每一步是用 LLM、OneShot、RAG tool 還是其他工具。這就是 AI Builder 真實在做的工作，知道每個工具、每種技術的能力和限制，然後炒出一盤你需要的菜。最後一步是 Build Evals，把前面講的3個維度全部用上 ，end-to-end 看最終回復正確性、語氣、使用者滿意度 ，component-based 拆開看每一步，抽資訊的準度、API 錯誤率、政策遵守率 ，objective 可以自動驗證，例如抽出來的 order ID 是否正確，有冇違反退費政策 ，subjective 要靠人工加 LLMS judge， 例如回信是否有禮貌。有冇同理心 ？Quantitative 改地址成功率 latency 退費正確率 Qualitative 哪裏有幻覺，哪裏語氣不一致，使用者在哪一步感到困惑。到這邊，一個完整的 AI 客服 agent 從零到上線的工程流程就出來了。總共就是3個步驟。到目前為止，一個 agent已經能拆步驟 ，call to 做 RAG 寫信，看起來夠用了。但 multi agent 還是有它存在的理由。原因一，
平衡處理。有些事沒理由排隊跑，訂機票的時候，找航班、找飯店、查天氣，這三件事完全可以同時進行。如果只有一個 agent，就只能一件一件做。Multi-agent 就是把這幾件可以平衡的事拆給三個 specialized agent 同時跑，速度直接拉起來。原因二 reusability 可復用性。公司裏的 design agent 可以給行銷團隊用，也可以給產品團隊用，不需要為每個團隊重新打造。不過 multi-agent 聽起來很厲害，但做產品的時候要先問自己，真的有需要嗎？如果一個 agent 就能解決的任務，硬上 multi-agent 反而增加複雜度。老話一句，工程設計能簡單就簡單，不要 over design。教授用智慧家庭當 brainstorm 範例，一個完整的智慧家庭 multi-agent 系統可能有溫度控制、燈光、保存、娛樂、通知、能源管理這些 agent， 加上一個 orchestrator 統籌。互動模式有兩種 hierarchical 階層式，使用者只跟 orchestrator 講話，由他派工給下面的 agent， 指揮鏈清楚。flat 平面式，agent 之間直接互通，冇中間人。教授建議智慧家庭以 hierarchical 為主，因為從使用者的角度，你不想同時跟5個 agent 講話，你只想跟一個 assistant 說我要出門了，他就會自己去協調燈光、保存、溫控。但在後台，某些 agent 之間可以有彼此之間水平溝通的連線方式，例如溫度控制的 agent 跟能源管理的 agent 直接互通，省掉每次都要過 orchestrator 的溝通成本。當你讓 agent 之間互相溝通，本質上就是 MCP protocol。你把 agent 當作 tool，就跟把 API 當作 tool 一樣。呢個心態一旦想通，設計就清楚了。每個 agent 對外暴露一組 tool-like 界面，其他 agent 像呼叫工具一樣呼叫呢個 agent， 這樣只做結構乾淨，容易 debug，也支援平衡處理。Multi-agent 聽起來複雜，但其實只是把你已經懂的東西多疊一層。